GVS 智能新品抢先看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两款 KNX 人体感应传感器，相较旧款做了哪些升级迭代呢？第一，移动、微动、存在多种状态灵敏感知。KNX 微波存在传感器采用精度更高的24G 微波传感技术，可检测移动、微动、存在多种人体状态。KNX 红外移动传感器采用热势电红外检测技术，有人移动立即识别，探头角度可调整，上下正负15度。第二，安装部署灵活，大范围灵敏感应，高层大宅也可轻松覆盖。两款都支持吸顶式安装，红外款还可配合嵌入式安装套件，安装在底盒上，可检测距离，最大覆盖直径6到8米，支持主从工作模式，多个设备形成大范围的检测系统，适配大宅空间。第三，逻辑升级，自动手动两相宜。当传感器检测到人来时，自动亮灯，延时期间内若遇到外部手动关灯，则结束本次自动化逻辑。第四，智能联动全屋设备，产品内置4个通道，可应用于灯光、窗帘、场景、温控模式、温度设定等自动控制。其中第一通道支持3级控制，可根据行为状态渐进控制灯光的开关数量或照度。第五，支持恒温恒照度控制，内置温湿度传感器，获取数据后可配合 HAVC 设备自动调整温度。内置光照度传感器，检测到环境明暗变化时，可以自动亮灯或关灯，支持主从多组灯光配合横照调光。第六，支持 KNX 安全协议数据隐私安全升级。两款传感器支持 KNX Secure 标准，为智能家居系统加了一把放心锁，捍卫每一个家庭的数据隐私安全，还有更多惊喜等你探索。